来这个多边形套索的下面那个磁性套索，好，上面属性都一样啊，都一样哈，它就是吸附颜色，它边缘差异比较大的地方，所以假设我从这边点一下，移动的时候它会自动吸，它会自动吸，没有？就自动吸。啊，可是你不要自己移到外面，移到外面它当然一定往外跑，明白啦？你就不能自己移到外面去哈。啊，如果不想移到外面去的话，你按一下键盘的 Backspace 按键，就是 Enter 键上面不是有个 BACKSPAC 退位键，可以往前退，往前退，退到前面节点，再继续再吸回来就好。啊，好，一样移到起点，点一下就封闭，所以吸附什么图形的边缘，但是当你在移动的时候，不能自己跑太远。好，像下面，你注意到下面这边，下面这边没有选的很漂亮，你注意到，因为这边刚好全部都是白色边缘啊，它不知道到底吸哪边啊，所以有可能没吸的很漂亮。如果这边这一块我要吸好看一点，这边这一块因为有时候漏选了一堆了，这边没有选好啊，你可以再点我们之前的其他工具嘛。假设我就用套索，然后用什么增加自选取范围，我再把这个给稍微绕一下，增加进来就好了，这样就加进去了，就比较方便了。因为有时候它可能选的刚好很漂亮嘛，就再把它增加回来就好。OK， 所以大家如果增加的时候一样，我现在利用移动工具，我再把这个人拖到猫咪这边，一样就复制过来了，就合成过来了。OK， 这是磁性套索。好。老师，你刚讲的